吓到我！应该还在前面一条小生鱼。你再试一下，慢慢拖。还在前面。吃了吧。拜拜。哇！还吃不到，一次用夹钓到白手公。拜拜。拜拜。哦，一条小生鱼。
第一次用 Top Water 蓝色钓到一条，哎呀，体型不会很大，第一次钓到，哎，用 Top Water 钓到的。解开下。拜拜，拜拜，回去照顾你的 baby 啊，拜拜，拜拜。流啦，睇流遠外啊，鹽水啊，泰國香嘢啊，哎呦，好香啊！甜啊，很甜，泰國香嘢。啊，这边就是泰国香椰这种小小颗吧。